常伟，你还好吗？不知道为什么我一直拉肚子。我上班都会买一瓶牛奶放在办公室的冰箱，下午饿的时候就可以冲击或者是泡咖啡。但我发现我的牛奶会莫名变少，甚至消失，只剩空盒子。谁偷喝走我的牛奶？没有人回应，大家都是露出一种不关我的事的表情。但我们部门就这几个人，不可能有鬼吧？哼，对付坏人的方式就是比他更坏。我把泻药放到牛奶里，接着就等好戏上演。常伟，你还好吗？不知道为什么我一直拉肚子。真的哦？对哦。那你要少喝牛奶，不然拉得更严重哦。我的同事看着我，仿佛已经知道泻药是我放的，但也不敢告状。我超爽，再喝啊！